外国媒体路透社报道，讲中国是提出真侪好处，要求我咱南美洲唯一的邦交国巴拉圭。不过，目前现任的巴拉圭总统贝亚尼是真支持台湾，学者认为讲巴拉圭亲近中国几率无解决。外交部最近证实，咱非洲友邦史瓦蒂尼邀请赖总统4月到访。伫这同时，外国媒体路透社报道，中国加强来收买咱国伫南美洲唯一的邦交国巴拉圭。经由专家招待巴拉圭政界人士到中国考察，安排住伫豪华饭店参观长城顶，展开白日讲座，趁机会灌输期待岛中的想法。路透社统计，对2023年年底以来，至少有19个巴国国会议员、5个记者，也有1个反对派参选总统联盟的人选，受邀请访问中国，而且刷来要更加侪参访。台巴关系奠基于民主、自由及人权等共同价值，邦谊优远主时，未来将持续与巴拉圭政府紧密合作，推动各项裨益民生的计划。外交部讲尊重民主国家多元的声音，不过也提醒中国从来无具体协助巴拉圭发展的计划。因台巴是伫医疗、科技甲产业这领域推进合作，台湾境外已经是巴国猪肉第1大、甲牛肉第3大的出口市场。Nosotros decimos, nosotros no desconocemos a China Popular, pero nosotros reconocemos la autodeterminación del pueblo de Taiwán. 去年外交部长林佳龙访问巴拉圭期间，巴拉圭总统贝尼亚搁再强调支持台湾的态度，强调巴国未屈服伫中国压力之下。以后贝尼亚任期也有2年外，学者认为巴拉圭想要外交转向这可能性并无大，也确实赖总统今年会使出访巴国，一定会使来稳固邦谊。我觉得这还不足以去在未来的2年里面去改变巴拉圭跟台湾之间的邦交关系。如果能够做一次这种元首出访的话，一定是对邦交上面是会有很大的帮助的。学者指出，在经贸方面，巴拉圭北讲无希望行洪都拉斯的旧路，而且对地缘政治的角度来看，美国总统川普才发起美洲之盾，希望联合拉丁美洲的盟国来建立紧密的关系。甲美国友好的巴拉圭也未伫这时阵歪向中国。记者综合报道。